就是一笔一笔的这么下来。那么你反复重复无数遍的时候，它的那个时间性就消失掉了，变成一种停滞或者一种永恒的一个状态。我觉得这个状态的时候，它是通神的。我觉得艺术家在工作的时候，那个状态特别重要。你有什么样的状态，就会产生什么样的作品。所以我觉得我那个状态跟传统画、中国画、文人画的那个状态，好像似乎有点不太一样。他们是在找一种书画呀，或者是笔墨啊的那种感觉。我觉得我是在琢玉，或者在雕一块石头一样，是在一个手作的一个状态里边。但这个状态，当你到一定程度的时候，你其实是有一种愉悦产生。兔子是一个偶然嘛，是一个方便，正好养了兔子，然后也符合我的一个，就是觉得画一个最普通的嘛，最弱小的一个东西。我发现人看动物的时候呢，都是居高临下的。我会把一个小的一个最普通的一个小动物画的这个尺寸呢，我有意的画到跟人一样大，或者比人还大的一个尺寸。这个时候你看它的时候，你会把自己降低，或者说你跟它是一个至少是一个平视，把它画得很有威严的，像一个帝王一样的一个站在那儿。兔子，比如老人、枣园，这个可能基本是我一个长时间的一个主题。草图或者素描是给上帝写的那封信，它那个其实是一个特别好的一个状态，所以我可能画了大量的这种在铅笔上画的那个。手这个东西特别重要，因为我觉得手它是一个脑的外化。它不是绘画，虽然我开始起形是要用铅笔起稿啊，但我觉得它像雕塑。制作作品的过程其实很大的改变了我性格，就是我以前是比较容易激动，就
你外在看着好像比较安静，但实际上我内心挣扎，很挣扎。我妈妈喜欢绘画，就从小就她经常画呀、刺绣啊这些，那个过程我记忆特别深。夜里边周围寂静无声啊，然后我妈妈会把那个灯线弄得很低，就是在她手头那个做活有1尺左右的距离，她就在那一边刺绣，我就一边趴那里，眼睛不断地盯着那个针一上下穿的感觉，觉得很神奇。只有这一点光的，我拇指的感觉很温暖，然后之外就会觉得都是一片黑暗，看不见、看不清的感觉。我心里有一种总想突破什么的感觉，就是心里总憋着一个什么不通。对，可能和一些童年的经历有关。所以当我用针去扎开那个孔的时候，我真的感觉特别开心，就是有一种穿越的感觉。自从接触这样作品慢慢做下来，我的感觉是我跟着每次一针，它会有一个声音，那个声音是均匀的，它有点像心跳的感觉，就非常均匀，所以那个可以安抚你，就像是你是一个胎儿，在妈妈肚子里的时候，你可能会听到妈妈的心跳，就这种频率哈，会让我变得很安静，对我还是很大改变的。从本心来看呢，我可能一直比较喜欢一种比较实在、比较坚硬的一种东西去表达我自己。
比如我喜欢摇滚乐，其实它并不是一个简单的音乐表达，它其实是一种精神表达。那么后来我也做了很多的工作啊，包括做过影视，做过电视台，甚至还开过酒吧啊、餐饮啊，这我都干过。就是我觉得挺好的。人的这种可能性啊，是我所珍视的一种可塑性。那就像我为什么选择气，因为有一个话叫君子不器，啊，君子不器嘛，就是不要固化自己。人生长度是没有意义的，更多的是维度和广度。不管是做陶瓷、金属还是织绣这些，它其实是个重复劳动的累加。你的每一锤下去，其实可能我做一个器皿，我要打几十万锤，啊，那么几十万锤，看似是很无聊的事情，但是如果你真正的去用双手去创造的时候，你会发现没有一个重复的，就是你会发现真的是那句话，没有两张树叶是一样的。但是你如果让机器做这事儿，你是感受不到这样的一种细微的这种心理变化的。当你做手工艺的时候，你会发现你会进入一种禅定的状态 ，meditation 那种状态。其实那个时候，你的手、心灵和脑的协调是统一下来的时候，你会忘我，你会进入到一种忘我的一个境地啊。那这个时候呢，似乎世界上就只剩下你跟你的作品之间的一个对话。我觉得这个是我非常珍视的，因为其他的方法很难达到。我们当代人都不完整，如果你不去用双手去创造的时候，啊，那你是不完整的。当时那个疫情，当时在纽约的时候，一开始我做不了什么东西，但是我就开始就是清理我那些刺。我的作品都是需要很长时间去做一些实验啊，去做一些 research， 所以我觉得这个时间也是很有必要的，就是一个人一个独自思考的一个时间跟空间。对，当时我在做 research 的时候，最早的资料我发现的是《道德经》，这些作品都用种子替换了《道德经》的每一个文字，一共大概5000多个字，去重新做这个《道德经》，是因为我觉得中国古代自然观里面
人对自然的敬畏，人与自然的关系，还有万物相关的这样的一种观点，我觉得对我们现在所面对的一些困境是，我觉得非常有一种积极的影响。我的作品里面，包括像树枝啊、像树刺、像种子，都是在自然中去寻找的一些材料或者一些形式。像现在我现在去到外面找的是一些虫子在木头上咬出来的一些痕迹，也是一种生命的痕迹。这个自然的材料非常有意思，就是它，你看我采集了那么多东西，采集了那么多的刺，它每一个都是不同的。而且那件作品很有点中国那个国画的感觉，就是你那个墨到了纸上就不能动了，像那个刺也是你沾到纸上它就不能动了。所以，之所以你往下再做的话，就是一定要跟上面的关系，或者是跟旁边的这个关系。所以这也是一个判断。树枝的话呢，给人一种就是草书的感觉，就比较有诗意的一种感觉，好像自然在告诉我们什么。像刺的话，它就会给人一种是非常一种尖锐的感觉，好像是自然给我们一种警告的一种信息在里面。所以自然的手稿在我的作品里面有选择不同的材料，当然也是表达一些不同的含义。像中国的文字一开始是象形文字，一开始的时候是跟自然关系非常接近，你就看那个形状可以把的那个意义猜出来。但是随着它简化呀、抽象啊，它那个现在的文字跟自然的关系已经是渐行渐远，所以我用这个关系来比喻我们人跟自然的关系也是渐行渐远。很多美国人也是会问我，是说这些是真的字吗？会问我觉得，因为我这个排列的形状是邀请大家去读，但是读不出来的话，但是他可以看到这个关系，自然跟文化的关系。有的时候收集到材料，当时还不知道怎么样去用的时候，就会放在画室里面，然后每天去看，经常去看，然后去做的时候，大概已经跨度于很多年。防盗窗的存在其实就是让你不能进来，我也不能出去，它有一种距离感，是一种冷暴力。中国的南方喜欢用猪的毛或者是人发混合着石膏来做墙体，它不会开裂。后来不是有乳胶漆的发明，就没有这个了，所以我就拿那样的建筑方式把这个防盗窗全部给它密封住。密封住以后呢，它就变成一个白色的方块。随着时间的这个一点一点的这个渗透啊，它就慢慢的就会那个铁花又慢慢的秀出来，又渗透出来了。就你发现，就是暴力的东西，就是你再怎么改变它，再怎么掩饰它，它最后还是会变成某种虚伪的东西出来。所以你看到这个，一看的话就感觉很美好的一种，感觉很辉煌、很美好的一个东西，但后面就是一个你进不去、你也出不来的一个防盗窗的一个禁锢。所以就是因为距离，还有这种冷的一种暴力的一种感受，让我做出来这个作品。然后我目前正在做的一个作品呢，是叫暖色，是我用我老家的泥土制作的颜料，然后来把这个颜料的这个特性敞开的一个绘画创作。所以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这么一个工作。这里呢是正在画的一些作品。
你艺术家跟颜料的这个吻合性是统一的，这时候无论你画什么或者是不画什么，当你把这个颜料流淌在这个画面上的时候，颜料自身的物质性就开始说话。它就超脱于你艺术家之外。虽然你艺术家的动机是情感，但之后它折射出来就不一样。每个人的这种故土的颜色不一样，但是无论它是黄的、黑的、白的，大家感受到的那种颜色都是温暖的。所以这个绘画系列我把它定义成是暖色，其实就是一种故土对人性的照耀。手艺看得见，手艺有标准，手艺有载体，手艺有一个方向路径，还有导师。但艺术没有，艺术我们只能靠近它，只能去靠近那个东西。就像艺术某种程度就是宗教嘛，你说宗教的那个神，谁都没见过，我们也经验不了，所以手艺就自然能传承，但艺术呢就传承不了。其实我很多的作品只是在一开始有一个模糊的方向，但它们都不能被计划。比如说那个浮屠、莲花塔，包括这个逍遥游，还有我的拱形的装置，这些都大量的依赖于过去已有的一些现成品。那么整个这个收集的过程中要有很多机缘巧合的部分，而且也没有办法计划说能做多少数量，能做到多少规模，以及每一件完成的节点都很难被计划。其实它这个逍遥游的本意跟旅行没有关系，它是指不同时段历史节点和不同国家的这些老照片，突然之间在创作过程中有一种瞬息千里之间的变换，这种很像逍遥游。一刀下去可能相差几千几万公里，或者一刀下去相差了半个世纪啊，这种错位的变换是一种时空的逍遥游。逍遥游有一个特点，就是说以前中国画有一个理论叫卧游，那是指山水画家在一张摊平的纸上，他在凭他的记忆和想象去描绘一个风景，这个过程中仿佛已经出去旅行了。就算我不做一个艺术家，我也很爱用动手去做很多事情。这个手对于手感的这种迷恋，其实应该可以还原到童年，就比如说你的好奇心是通过触摸来的。万事万物都有它固有的原本的属性啊，或者在那儿。那我要做的可能更像一个导游，我引领大家重新认知一些东西。比如说这些老照片，他们原本就是一个已经
被这个时代要遗弃的这些残迹这种状态。当我把它重新裁接拼成一张那个逍遥游的拼贴以后，好，可能大家重新会认知这些不同时代、不同地域的图像，原来之间还会有这样的关联。那这些关联是什么呢？它不仅仅是一个海平面的连接，它可能就是因为我们在这个星球上原本有很多相通和相似，就是一个东半球和一个西半球的一个自然，它本来就是这个地球上的一块自然，山就是山，水就是水，石头就是石头，树就是树。它不光是我的手工，它是这一桌子摄影师的上千个人的手工手感，是吧？是他们的手感，而且它的内核是反对科技进化带来的这些东西的。拍的过程，他们已经融入了很多人手的那个。这次的展览就是这么多艺术家，他们的那种高强度的劳作，99.9%都是通过他们自己的手亲手做出来的，那种强度，那种有点傻愣愣的，其实是有点笨拙的那种习得这个世界的感觉。在现在当下这样一个社会，就是消费文明如此高度发展，我们其实是需要手艺的。Craft 是 a way of knowing， 是认知世界的方式，它是一个很古老的东西，依然能够有打动人心的持久的力量。我们这一次展览，我们想把这个所谓的秩序，把它在空间上拉长，然后让人有一种可以以漫游的方式从空间中平行的移动，然后这种移动带来的好处是，它可以在你在看一幅画的时候，你可能会用你的余光看到其他的作品，并且你会想他们之间的一个互文关系是什么样子的。然后在展览的设计上面，我们有大概精简了大概3种元素，一个是一个长条形的像一叶小舟一样的元素，然后一个是稍微高一点像一个塔一样的这样的元素，然后另外一个是一个展墙这样子一个元素。但这3种元素组织是一个画面，它就是像山丘一样呈现在人的眼前。我们是有私心加入一点点作为建筑学背景的，就是想要去做这样一个 garden 或者是一个 landscape 的这样一个想法。这个 arrangement 是我们最近其实在逐渐消化艺术品的过程当中才成型的。然后现在展厅的布局是大概分成了3条线，然后第一条可能是更偏向一个 landscape， 它可能就 in general 是讲的是跟自然相关的这样一个视觉上可连续的过程，就从最早的元瞻老师去画山高水深、夏日祥云，就是这种传统元素的下面更跳脱的 landscape 的形式，然后到崔斐老师收集自然界的小藤条，去做成像书法但其实是没有意义的书法这样一些东西，然后再到邵艺农老师去把一个巨大的木梁去把它雕出来，按年轮雕出来它的就真正的这个时间的形状。然后像这个部分，包括刘建华老师的那个，他用陶瓷做了一根上面披着雾凇的小树枝，就是这些是我们觉得从视觉的感受上是更偏向 landscape 或者是 nature 这个线的。第2条线是 objects， 李刚老师，然后包括陆斌老师，他们其实在我看来有一点点就是都是有点恋物癖的人，就他们就像城市的拾荒者，就我就 daily objects 我的日常的一些用的物品，然后他最后给他就是重新去重新去就通过 crafting 的这个动作重新表达出来。然后第3条线是关于自己或者是没有自己，我们觉得这2个是相通的。我们去寻找的艺术家都多多少少会有一点点作者就常人无法理解的事情，无论你是说从汪戈镇拿一块骨头在那梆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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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直敲，或者是从付晓彤老师的
用恐的方式去描述山峰、身体，或者是从也有于老师的在无限的破碎的时空中去寻找一个连续性。我们觉得他们那种很原始的，以及就是有一点点疯狂的执念，这个是非常一致的。他们认知世界的方式是我们这样一个快速的 instant 的时代是无法理解的。这个疯狂的狂其实就来自于这种最直接的 perception， 就我们接收到的第一信息就是癫狂，但也许对他们来说就是每天必须要做的一件小事儿。